一个外国人在中国通过中介找房子会遇到什么问题？最近我们需要重新租房子，大胖姐就说，当初如果是我找，肯定能找更便宜的。我正好要出差，我说行，那这回就你找。中介的水多深呢？可以教教他怎么做人，但是我怕他真上当，我还托我一个小同事跟他一起去的。结果第一次看房，差点让人给打了。他跟我同事说，他跟这个中介自己就能沟通，说中介告诉我们，到了什么什么小区找蓝楼3单元502。其实呢，这个来自湖南的中介朋友说的是南楼。按说呢，正常小区它没有蓝楼，好巧不巧，这小区它就真有，不光有蓝楼，还有各种颜色的楼。大胖媳妇就真找到了这个蓝楼，结果中介迟到了，说你找那个电表箱，电表箱里有钥匙，你先进去，房子是空的。按说呀，此502非彼502，电表箱里不该有钥匙。好巧不巧，他就真有。结果隔壁出来个老大爷，开门就骂他，要削他，说人这家住的好好的，你是不是入室抢劫？要报警。我同事跟人解释说，哎呀，大爷误会了，入室抢劫啥呀？入室抢劫哪有带自己2岁儿子作案的？老大爷，这孩子一句英语不会说，我怀疑他孩子也是拐来的。等了一会儿，这个蓝蓝不分的蓝蓝终于来了。进去之后看了房子，领大胖媳妇看了4套房子，没有一套是之前联系时候要看的那套。大胖媳妇说，哎，我要看的那套。中介说那套租出去了。大胖媳妇说，你这样我可以找律师告你。中介说，哥们儿，你是不是电影看多了？我跟你说点实话吧，你如果能把预算抬高一点，能找到更好的房子。大胖媳妇说，不用你说，我要是预算高，我还能买呢。然后就跟中介生气了，但因为小区里边太大了，最后还得让人家用专车把他跟他儿子给拉出来。等我回来看他找那房子，我说这都啥玩意儿啊？我说指着你可咋搬这个家呢？我东西都收拾好了，我也懒得跟他上火，我先把东西都挂好闲鱼卖了，我都卖好几回了。全新的戴森吹风机、阿玛尼口红礼盒、胶囊咖啡机、剃须刀、破壁机、空气炸锅电饭煲，还有这个挂烫机，我这些都没用过，15、50全断舍离。点击评论区上闲鱼搜张彩玲就可以找到我了。你们有什么闲置也可以挂上去卖了赚点钱。第二天又看了一个，去之前吧就挺好奇，房子挺大但贼便宜。我同事就担心说，哎，你说不会是个凶宅吧？你八字怎么样？大胖姐说，我八字属于内八字啊，内八字啊。到了地方找到了便宜的原因，自称阳光房，房子的一半是自己打出来的，没有屋顶，玻璃棚，那叫一个晒呀！体感温度40多度吧，拿铁都说热。中介就说不热，待会儿就好了。结果真事儿啊，出门的时候，因为这个玻璃门得从里边拿钥匙开，因为这房间太热了，钥匙插进去之后发现化了，烤软乎了，拔不出来了，最后跳窗户出去的。大胖媳妇出去回头还跟中介说，不热，房子不错，有点费钥匙，我就不租了。对了，你把我儿子递给我，最后一次还真找了个还不错的，是另外一个外国人住胡同嘛，现在要走要转租。大胖媳妇一进去，俩人就唠啊，他俩最喜欢的点居然是这房子啊里边有厕所，门口还有公共厕所，他们就好喜欢这种所谓的就是老北京本土文化，天天跟老大爷老大妈抢厕所。大胖媳妇很喜欢呢，快走的时候那老外给他拽住了，说有个事儿我跟你确认一下，哥们儿，你上蹲便怎么上？大胖媳妇说怎么上？衣服全脱了挂门上啊，那老外说，你看我就知道，我也是，那半夜黑灯瞎火的，我漂白一片，吓坏好几个老头了，影响挺不好的。关键是吧，这胡同80岁以上的老大爷还剩6个，老大爷们都很善良，都是好老头，我很爱他们。你注意点，一共就剩6个，下面一个少一个呀，下面一个少一个。我就是说吧，有啥不喝的，喝个好。昨儿这丫头问我说，妈，咱们趁夏天还没有过去，要不要谈打铁大脑壳？然后我问她为啥呢？她说，因为今天我的汉语老师教了我一个词儿，夏日打铁。我女儿虽然颜值不错，但是性格略显骁勇。作为一个东北丫头，最爱吃这个捡蛹子、啃猪蹄子，画面之野性吓跑了多少个倾慕她的幼儿园男子。但是呢，这个东北姑娘由于流浪雾都多年，忘了怎么用筷子了，她吃这玩意儿还非得用刀叉。还有她的衣品，傻子玩的就是一个普天同庆，就是撞色，还特别喜欢模仿她姥拍景点照，就是去寻找一种赫本农家乐的感觉。这么骁勇的孩子最近上学了，因为他说的铁岭汉语，人家别的小孩没听懂，emo 了，现在对自己缺乏自信，社恐了。我说闺女啊，这都不是事儿啊。当别人认为你的口音偏远，听不懂你说话的时候，唯一一个解决方式就是把他们全带跑偏。因为我们东北人其实一直不是改不掉口音，我们只是觉得自己没有口音。妈对你现在已经相当满意了，你是要智商有智商，要情商有情商，而且现在回国了，营养也跟上了。还有妈给你准备的爱塔美鹿原奶，超高 DHA 含量，我当时就是看中了爱塔美这个含量贼拉高。还有这个共生元组合，让你自护力更强，将来和你爸一样做个蹦床苗子。听着没，姑娘，自信很重要。到时候你就歘出你那帮小同学，在气质和智商这个领域，咱就是一个。那你。
我儿子张拿铁爸爸是加拿大人，但是一句英语不说，这个事儿到底是因为啥？我心中其实有个答案，但是我没跟你们说，你们帮我分析分析，看有没有道理。我觉得啊，张拿铁压根儿就没把他爸当爸，甚至他都没把他当人类，他一直把他爸当成了一个宠物。我是有一定论据的，你们跟我细品。你们知道张拿铁1岁半之前是在铁岭跟我妈一起住，在铁岭这边土地上啊，他不但没听过说整段英文的人，就连那种就说中文咔嚓就加几句英文，就让我们来 check 一下他被子在哪儿，那类人他也没见过。然后突然间在拿铁1岁半时的一个初秋，他爸出现了，然后拿铁就从铁岭搬到了北京的一个新的房子里，在这个房子里就有这么一个白胖子。在拿铁的视角里，他不光长得不像个人类，他还不说人话，就一直在发出很多奇奇怪怪的声音。是什么而在此之前呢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信息，就是拿铁1岁半之前在铁岭的时候，我妈养了一条狗叫玲玲。玲玲的特点是白毛，很胖，爱叫，喜玩耍。然后拿铁刚认识他爸的时候吧，不管他爸叫爸，叫名。有一次骑着大胖雪脖子下楼玩，拿铁就看着旁边有俩小孩遛着狗疯跑，拿铁就拍了他爸一下头说：“快跑 ，Jimmy！” 那个时候呢，我还没有产生这个联想。但后来有一次，大胖媳妇带着拿铁到楼下小广场玩，一群孩子都带着他们的爱宠围在一起。拿铁突然回头看了他爸一眼，说 ：“Jimmy，握手。”握手。他爸也没懂啊，乐呵就握手了，以为父子关系在逐渐亲近呢。结果拿铁说 ：“Jimmy，坐。”大胖姐说：“啊，谢谢拿铁，爸爸在坐着呢。”我当时后背一身冷汗呢，我想说，该不会这孩子要的坐是用后腿那种的吧？用后腿那种的吧？哎，你们品是不是很有可能？当时拿铁心中的爸爸是一只前腿握手、后腿坐的爱宠。我就发现，其实拿铁对这个庞然大物啊，他是非常喜欢的，但是他选择和他相处的方式，完全是模仿我妈和玲玲的方式。玲玲胖，我妈怕她热，天一热就领她去那个宠物美容院，告诉人家说给搅光光，要不狗热。我家人都逗这个事儿，玲玲又要搅光光了，又要搅光光了。然后有一次在铁岭，我老公要去剪头，带着拿铁去的。我老公汉语不好，到那叽里哇啦说一堆，人理发师也没太听懂。结果拿铁直勾的看着理发师，给 Jimmy 搅光光，搅光光。我的这个观察和猜测啊，作为一个秘密被我尘封了。我觉得大胖媳妇如果知道自己老带着儿子下楼玩，其实是被儿子溜，心里可能挺难受。但也就1个月吧，拿铁跟他爸熟了以后，就不让他爸表演握手了，明白了那是爸，但是依然坚决拒绝用英语沟通。我跟大胖媳妇说，你如果想打破这个文化壁垒，那只有你把汉语学好，没别的招了。我说你曾经因为不说汉语付出了很惨痛的代价，等你老了我再慢慢跟你说，你都先过去。你可以用我们的语文。这套书是新华出版社和猿辅导联合出版的，跟着新华社的文章感受一下人家怎么用的汉语。听说现在还行，你跟着写作的书学学写，咋找灵感，咋动笔，咋用词儿。阅读书也把每周要读什么给规划好了。所谓嘴笨手笨都是脑子里储备量不够，听不懂的直接老师给你讲。但是我发现吧，大胖姐确实是在学汉语，但是他复习知识点的方式非常另辟蹊径。比如他老接着诈骗骚扰电话，但是他就是不挂。人家说先生，您在我们的平台上获得了多少多少的提现额度，您如果下载什么什么什么，您就可以什么什么什么，从而享受3年内免利息、减免部分贷款等政策。他就搁那哇啦哇啦说一堆，给骗子都唠疯了，诈骗犯都不适应了。这个用户不会是要给账号信息了吧？结果他这边呢，就跟咱们小时候练英语听力似的，他就逮着一个词儿听懂了。哎，我听懂了那关联词从而，你给我打电话，从而骗我钱，从而我报警，从而把你抓去。张拿铁这周去幼儿园了，这几天我就观察他，我发现我就是生了一个2岁半的老干部，一言一行都是非常的社会和老气。我为啥说他社会呢？他去幼儿园，班级另外那俩都2岁，小老弟儿。张拿铁是老大哥。去的第1天，我把他送进之后，我出来就很惦记。人张拿铁正吃午饭呢，我控制不住了，给人老师打电话说今天要不改成半天吧，我这就去接他。然后呢，人张拿铁本来待得挺好，被老师莫名其妙给领出来，提前放学了。把他领出来的时候，他都没反应过来。怎么走了？往家走的路上，突然间让我第一句话：你想吧，你跟谁去的？我一会儿就回去。没衣服。我还问我说谁是迪兰啊？回家我才想起来，他有个同学叫 Dylan， 也不知道咋回事，到他嘴里就变成迪兰了。他老气的第2个表现就是特别淡定，淡定的不可思议。我昨天晚上领他们去主题公园玩了，正好赶上万圣节活动，满公园都是 NPC 在那装鬼吓唬人。大胖姐就抱他过去了，有一个 NPC 呢满身是血就过来了，把我吓坏了。我寻思这张拿铁不更得吓尿裤子了？结果这个女鬼往这边走，一靠近张拿铁，张拿铁的反应是给女鬼吓一跳。这个幼崽见到鬼的反应真是见鬼，真是见鬼。早达虽然害怕，但是还是忍不住有好奇心，一直往前看。而张拿铁完全不懂这种装神弄鬼文化的意义何在，自己在那叨叨。我以为张拿铁这么淡定是因为他没明白咋回事，没想到他明白，而且他还哄他姐。都是假的。他爸也跟拿铁说，对，你告诉你姐都是假的，他们都是 NPC。回家的路上，拿铁看他姐还害怕呢，但拿铁不懂英语，他告诉他姐，不要怕姐姐，看我都是飞机喂，看
或者是贴纸呗。张大铁还有个特点，他还洁癖，给他脸上涂那小南瓜，人别的孩子都很喜欢，他一直要去厕所洗脸，玩了一天，照的片片的，回家立马换衣服，换下来脏衣服都不知道沾了多少细菌，我闻还有点馊，搁以前搓完还有味儿，去味儿还得除菌，赶紧用上利百味氏植物除菌洗衣液，西双版纳茶树精油除菌，洗完是不刺鼻的茶香，拿铁秒变抹茶拿铁。然后在主题公园，拿铁体验了人生第一次坐过山车，上了过山车，我在前面喊的跟个大傻子似的，张大铁全程一个表情。我们去做一个类似激流勇进的项目，他姐下完了，张大铁呢全程就一个事儿，跟在座各位大恐龙、大蟒蛇打个招呼。那传到高处的时候，突然一个俯冲给我吓完了，我嗷家伙一声，张大铁面无表情。下车的时候，张大铁问他爸：“刚才是谁在那嗷嗷喊？”他爸说：“就是你妈。”不扯。